用隐形的翅膀来祝福馆长，希望他有隐形的翅膀可以带领他勇往直前，然后渡过难关。每一次都在徘徊孤单中坚强，每一次就算很受伤也不闪泪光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。我身体现在快好起来了。飞过绝望，不去想他们拥有美丽的太阳，我看见每天的夕阳也会有变化，我知道我一直有双隐形的翅膀带我飞，飞向希望。我终于看到所有梦想都发光，追逐的年轻歌声多嘹亮。我终于翱翔，用心凝望，不害怕会的风就飞多远吧。我伤好蛮多的。谢谢，谢谢你，真的还不错吧？我细胞都有战斗感起来。